Merry, Merry Christmas. Lovely, Lovely Christmas.是啊，每年圣诞节我都一个人。嗯，挺可爱的哦。忘记他中文名叫什么来着？皮姑。今年也不例外。一个人睡觉，一个人煮饭，一个人做爱做的事，一个人默默翻着美食图片。你说会有圣诞老人来送我礼物吗？不想被别人知道一个人待在家里。哇哦，这个好像很厉害，要不要？什么都没有，至少让我吃顿好的吧。对，我又找到借口吃东西了。皮卡住站，今天要去的店在银座附近，是一家炭烤居酒屋。他们家的特色是仙椒美食或者伊库拉可波雷东，店员们配合着擂鼓呐喊，碗里的白米饭上面盖满满满的鲑鱼子，用勺子一舀，鲑鱼子便从碗边轻轻滑落，冒着轻微的痛风警告。我穿过拥挤的人群找到了这家店伊洛利亚。为了防止闭门羹事件再次出现，我很聪明的提前预约了。微微的灯光，炭烤的香气，店员元气的叫喊声，是我喜欢的氛围的居酒屋。不好意思，我要这个这个这个还有这个最爱的饮品肥宅快乐水对威士忌。很快的，最期待的一道菜居然先上来了。快点要求大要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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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はい、OK。 それでは煎じ飯行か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。よいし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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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わお、由于这一切来得太快，我竟然一句优势都没有配合他们喊。不过我真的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的鲑鱼子，好刺眼。除此之外还有，明明就自己一个人，不知不觉点了这么多菜，金灿灿的炸山芋，热腾腾的玉子烧，还有一碗味噌汤。先来尝一口今天的主角吧。轻轻一挖，晶莹剔透的鲑鱼子便从碗边滑落，大量的鱼子环抱着热腾腾的米饭，舀上一小勺，一口放入嘴中。这个鱼子，为什么我没咬破一颗鱼子，我的身体就能感受到一股大自然的神秘力量？可恶，为什么我的眼角又湿了？腌制入味的鱼子与粒粒分明的米饭在口中爆浆融合，每一口都能尝到大海的味道，感受到生命的澎湃。再来一口玉子烧，还有这咬一口便爆浆的炸山芋，口中的美味一刻都停不下来。这难道就是圣诞节最好的礼物吗？当这碗饭吃的只剩下些许的时候，店家还提供了另外一种吃法，那就是我恰斯给在碗里加入适量的小葱、瓦萨比、海苔以及剩下的鲑鱼子，最后再浇上汤汁，均匀搅拌，一碗茶泡饭就做好了。这犹如一碗清新的海鲜粥。如果你吃不惯鱼子，也许这种吃法更适合你哦。对，一份完美的晚餐，就是给孤独的自己一份最完美的圣诞礼物。啊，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。190円のお菓子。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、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お客様お帰りです。这世界上没有圣诞老人，就算一个人过圣诞节，也要把自己喂得饱饱的，这样才有力气，有力气给自己的视频点赞、投币跟收藏。